齐天峰，你我的新仇旧怨，今日都该了了。你若自断经脉，废去内功，我保你弟兄不再流血。最难不过一死，岂能让帮主受辱？你们愿意为他去死，但奈何你们主子是侠义心肠。 他未必舍得。云香，你不要欺人太甚！哈哈哈！秦帮主，之前来我广汇庄，莅临指导，想必元气消耗不少。怎么，今天还想再来比试一番？ 莫不凡，你为虎作伥，落不得好下场。云香，你可愿保我曹帮兄弟周全？生死之际。 还念着自己的兄弟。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信你。 我不可走开。 谢天峰，无用的话你已说了许多，不如先将我家的事交代清楚。好，你家镖局的事情我已经讲过了。事已至此，你还要推给文聪？<laughs> 之前你是口称义父，现在直呼其名，那就是说我刚才讲的话，你，你听进去了。 姑娘，当年文聪灭了镖局，可是眼下云香挑动了我和苏家之间的生死对赌，手段是何其相似啊！你仔细想一想。当然了，这些事情都是我做的。倘若你现在动手杀我，也是对的。 说的我都说完了，王二位信守承诺，莫要伤了我曹帮的兄弟，放过他们。 到了该了断的时候了，姑娘，动手吧。